今年劳动部主办的全国技能竞赛，18岁的高职男生吴伯翰，他靠着一双巧手和过人的设计美感，打败了众多的女性选手，夺下花艺职类的金牌。在竞争激烈的花艺设计比赛，每位参赛者全力拼阵，但这向来是女性专长的花艺，最后却是由一位大男生吴伯翰脱颖而出，夺下全国技能竞赛的金牌。18岁的他靠着一双巧手打造独特的花环、花束等创意作品，赢得评审青睐。这可是吴伯翰努力了2年换来的成果。就是人家不会啦啊，我去设计它，然后人家不会，然后看了就觉得很厉害，什么就很有成就感。就读台中高农的吴伯翰，在课业之余还花时间用心学习花艺，尽管辛苦，却为自己增添更多的专长和实力。同样在技能竞赛中表现令人惊艳的，还有这位女同学黄贤雅。就读中华艺术学校美术科的她，从高一开始学习油漆装潢，虽然有不少粗重的工作，但这小女生没在怕，在比赛中展现扎实的技术，勇夺油漆装潢的银牌。因为全国赛还会多2块另外独立出来的板子，然后你要就是把它，就是徒手把它扛起来，然后放在上面这样打底啊等等的，我觉得有点吃力，体力会消耗很大。劳动部举办全国技能竞赛，让技职高手有表现的舞台，未来他们还有机会进军巴西的国际竞赛，为自己为台湾争取最高荣誉。就像易磊琪，台报道。